小小明，我过两天就送走了啊，你过两天上新主人家里了啊。啊，虽然说老爷有点不太舍得你，啊，虽然老爷有点不太舍得你，啊，啊，希望你爸爸这辈子会给你带来好运，是不是？小小明花，啊，以后到新家不要拆家，啊，不拆家就不能挨揍，不能挨饿，是不是？啊，一定要听话，啊，好不好，小小明花，啊。跟其他的哥哥姐姐们处好关系，啊，到别人新家不要拆家，啊，不要跟你爹似的，啊，你爹这一辈子一事无成，啊，你的妈妈也一样一事无成，就包括你的哥哥小迷糊这一辈子也是一事无成，啊，以后全都靠你了，啊，以后全都靠你了，小迷糊，啊。希望啊，一浪更比一浪高，一浪更比一浪强，好不好？啊，你瞅你爹，二了吧唧的，你这跟他妈多动有多动症吗你？啊，你瞅你爹，小小明花，你瞅你爹是不是有多动症？嗯，行，跟你爹，咱有点仪式感啊，亲亲你爹，亲亲老四，亲亲他，你亲亲老四。老四，你亲亲他，老大你亲亲，啊，老大亲亲，啊，老大亲亲，啊，老大你亲亲宝宝，亲亲他，亲亲老大，亲亲宝宝，看这亲亲他，老大亲亲宝宝，嗯，啊，你看看，你看，老大现在特别有母爱啊，兄弟们啊，老大特别母，老大再亲亲，你看看宝宝，亲亲宝，亲亲嘴吧，亲亲嘴吧，啊，亲亲嘴吧，啊，亲亲吧，亲亲吧，再亲一口，再亲一口。啊，老四你亲一口，老四亲一口，这他妈是你儿子，那是我儿子呀，还你儿子啊，这是你儿子不是我儿子，一天天的我发现你自己家孩子都嫌我，你能干啥，你一天天真的不愿跟你在一块玩，那自己家孩子能嫌我啊，咋行的呢你。这男的男，这老四这么白，公狗就白费心了，公狗一点爱心都没有，真的，公狗一点爱心都没有，还得是母狗。老大亲一口，看看，老大亲一口，老大，亲一口，老大亲那一口，啊，亲一口吧，啊，亲。你看看，还得是公，还得是母狗，那公狗这玩意儿白费吗？滚犊子，去去去去去！再过来，再过来，再过来，再过来。三桌，三你坐着，坐，三你亲亲宝宝，三你亲亲宝宝，三你亲亲宝宝，亲亲宝宝，你看，啊，亲亲吧，嗯，你看看，还得是母狗，公狗真白费，你看看，你看看，你看看，你看，都懂，哎呀妈，都懂，老大也懂 ，Seven 也懂。这个老四，你看老四干啥去了，兄弟？你瞅瞅，老四干啥去了？哎呀，我妈，我真不愿意说老四，真的，兄弟们，我真不愿意跟老四在一块玩，真不愿意跟他在一块玩耍，真的太掉链子了，真的，兄弟们，这跳，我感觉地位啊有所降低呀、啊，老四啊，啊，哎呦我的妈，这老四根本活不起似的，真跟他在一块上不起那个火。石亮，来亲亲姑娘来，石亮，石亮快，小石亮，石亮来，石亮坐下，石亮你坐下。对，石亮，亲亲亲亲你姑娘，亲亲她，亲亲她，亲亲亲亲姑娘，亲亲她，石亮亲那口，你亲那口，亲亲你姑娘，亲亲，你亲那口来，亲亲她，亲亲姑娘。哎呦我的妈呀，真的，小石榴啊，真的了，啥也不说了，啊，你跟老四你俩真他妈是两口子，真的，真的，不是一家人，不往一家门进呢，啊。你亲亲你姑娘，亲亲她，看看亲她一口，她要走了，你亲她一口。哎呦我的妈呀，真累了，这真是一口都不亲呐，不稀罕呐，啊！老四你过来，老四来坐，坐，老四坐。
坐这儿，老师，坐这儿，坐这儿。老师，你亲那个，老师，一口都不亲啊！哎呦我的妈，真服了，我服了，我服了。老师，亲你媳妇儿来，亲你媳妇儿，亲不亲？亲你媳妇儿，亲不亲？亲爪，亲手，闻闻手。啊，闻闻手。啊，亲你脸，亲你脸蛋。没谁了，没谁了，兄弟们，真的没谁了。啊，你俩以后，你俩，你说你俩哈，你俩真的。生完孩子不管啊，你俩他妈是哪个年代的啊？你说小迷糊，老师，你就说那个小迷糊，从小到大你管过他吗？老师，小迷糊从小到大你管过他吗？啊，你要管管他的话，你家儿子能成那样式的啊？能吗？你瞅他一天天啥也没学会，就跟他妈学跟你学会睡觉了，你知道？睡着了啊？啥也没学会，就他妈学会睡觉了。你说你们一家啊？你说你这一家，那有几个好的，有几个行事的，老师啊？一点不听话呀，这是啊？这不知道你们真的你们都商量好的是咋的？咱也不清楚，老师。啊，四哥，老师啊，装糊涂呢？啊，睡着了。哎，老师困了，睡着了。那什么玩意儿？睡着了。哥哥姐姐点个赞吧。